多的。这个一荣又被 KO 了。我听到这个事儿，我第一个反应，我就想说的是，大家不要老笑话一荣。一荣就这一点，他的做派，他超过了99%的职业运动员。很多功成名就的职业运动员成名之后，挑对手，挑弱了打，挑软柿子去捏。一荣这么长时间没比赛了，而且他不在比赛状态，身体状态也不够，心理状态也没有准备好啊，就是去打一个这么一个强手，我觉得虽败犹荣，就是应了我们俱乐部门口那句话，叫英雄不是不败，而是永不放弃。然后呢，作为好朋友，我劝一荣，别再这么拼了，你已经不是职业运动员了，你也已经不是职业运动员的心态和状态了，你现在要真要想打打比赛，打打网红，泰森都去打网红了，你为啥不能打呀？打网红流量还大，钱还多，听我劝啊，打职业比赛最后一场不要再打了。